这是一个72伏改48伏的电池。今天视频给大家完整的介绍它的蜕变过程，来看一下原来68安时，现在还剩下多少。它的电芯是3元软包大单体，总容量设计容量是68安时，这里有一个分容标记。当初客户买来是按75安时买的，有点虚标。客户之所以想改它，是因为当初72伏的时候发现电池仓变形了，然后他自己给打开了，发现鼓包挺严重，然后装不回去了。然后结合它实际的里程应该还可以，所以说他想改成一个72伏的，把这个电芯的利用价值发挥到最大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拆下来的7片电池啊，每一片都鼓包严重。这个每一片都是很鼓包严重的。然后两头的除了鼓包还变形了，所以两头各多拆了1片，这都是变形比较严重，同时也鼓包的。电芯拆除的话，因为它这是超声波焊接的，我们就用这个切割头对它进行切割，这样能够精准的控制。这是拆除以后的情况，第一串、第二串都拆除了，11、12、15、19、20。然后我们只需要把这3串拆下来，2串放在这里，1串放在这里，整个电池进行一个重组。要切割这个的话，需要在操作的部位做好绝缘，以防打火短路打火。给大家示范一下。这样就切开了，挑起来就行了。我们把准备换位置的这3片拆下来了，这是1片，这里有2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表面的平整度还可以，也没有鼓包。然后看没有鼓包，还挺硬的，硬邦邦的。我们把剩下需要重组的这些电芯都做了一个内组的测试，都是在1毫欧或者1毫欧以下，性能还都是很好的。现在这就是新的13串重新排列好的样子。下一步是焊接，我们使用大功率的电烙铁，用焊锡的方式把需要焊接的部位全部焊实焊牢。接下来把保护板的排线焊好，布好线，做好绝缘，固定好保护板的位置。我们使用的是蓝牙智能保护板，带主动均衡，手机连上蓝牙以后可以查看各单串的电压。保护板设置好以后，我们进行一个容量测试，最后的容量达到了60安时以上，所以这个结果还是非常的满意的。容量测试完成以后，我们就进行封装，做好相应的绝缘、防水，所有的细节全部做到位。还没有关注的老铁点个关注。这是一个72伏改48伏的电池。今天视频给大家完整的介绍它的蜕变过程，来看一下原来68安时，现在还剩下多少。它的电芯是3元软包大单体，总容量设计容量是68安时，这里有一个分容标记。当初客户买来是按75安时买的，有点虚标。客户之所以想改它，是因为当初72伏的时候发现电池仓变形了，然后他自己给打开了，发现鼓包挺严重，然后装不回去了。然后结合它实际的里程应该还可以，所以说他想改成一个72伏的，把这个电芯的利用价值发挥到最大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拆下来的7片电池啊，每一片都鼓包严重。这个每一片都是很鼓包严重的。然后两头的除了鼓包还变形了，所以两头各多拆了1片，这都是变形比较严重，同时也鼓包的。电芯拆除的话，因为它这是超声波焊接的，我们就用这个切割头对它进行切割，这样能够精准的控制。这是拆除以后的情况，第一串、第二串都拆除了，11、12、15、19、20。然后我们只需要把这3串拆下来，2串放在这里，1串放在这里，整个电池进行一个重组。
要切割这个的话，需要在操作的部位做好绝缘，以防打火短路打火。给大家示范一个。这样就切开了，挑起来就行了。我们把准备换位置的这3片拆下来了，这是1片，这里有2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表面的平整度还可以，也没有鼓包。然后看没有鼓包，还挺硬的，硬邦邦的。我们把剩下需要重组的这些电芯都做了一个内组的测试，都是在1毫欧或者1毫欧以下，性能还都是很好的。现在这就是新的13串重新排列好的样子。下一步是焊接，我们使用大功率的电烙铁，用焊锡的方式把需要焊接的部位全部焊实焊牢。接下来把保护板的排线焊好，布好线，做好绝缘，固定好保护板的位置。我们使用的是蓝牙智能保护板，带主动均衡，手机连上蓝牙以后可以查看各单串的电压。保护板设置好以后，我们进行一个容量测试，最后的容量达到了60安时以上，所以这个结果还是非常的满意的。容量测试完成以后，我们就进行封装，做好相应的绝缘、防水，所有的细节全部做到位。还没有关注的老铁点个关注。这是一个72伏改48伏的电池，今天视频给大家完整的介绍它的蜕变过程。来看一下，原来68安时，现在还剩下多少？它的电芯是3元软包大单体，总容量设计容量是68安时，这里有一个分容标记。当初客户买来是按75安时买的，有点虚标。客户之所以想改它，是因为当初72伏的时候发现电池仓变形了，然后他自己给打开了，发现鼓包挺严重，然后装不回去了，然后结合它实际的里程应该还可以，所以说他想改成一个72伏的，把这个电芯的利用价值发挥到最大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拆下来的7片电池啊，每一片都鼓包严重，这个每一片都是很鼓包严重的。然后两头的除了鼓包还变形了，所以两头各多拆了1片，这都是变形比较严重，同时也鼓包的。电芯拆除的话，因为它这是超声波焊接的，我们就用这个切割头对它进行切割，这样能够精准的控制。这是拆除以后的情况，第1串、第2串都拆除了，11、12、15、19、20，然后我们只需要把这3串拆下来，2串放到这里，1串放到这里，整个电池进行一个重组。要切割这个的话，需要在操作的部位做好绝缘，以防打火短路打火。给大家示范一个。这样就切开了，挑起来就行了。我们把准备换位置的这3片拆下来了，这是1片，这里有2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表面的平整度还可以，也没有鼓包。然后看没有鼓包，还挺硬的，硬邦邦的。我们把剩下需要重组的这些电芯都做了一个内组的测试，都是在1毫欧或者1毫欧以下，性能还都是很好的。现在这就是新的13串重新排列好的样子。下一步是焊接，我们使用大功率的电烙铁，用焊锡的方式把需要焊接的部位全部焊实焊牢。接下来把保护板的排线焊好，布好线，做好绝缘，固定好保护板的位置。我们使用的是蓝牙智能保护板，带主动均衡，手机连上蓝牙以后可以查看各单串的电压。保护板设置好以后，我们进行一个容量测试，最后的容量达到了60安时以上，
所以这个结果还是非常的满意的。容量测试完成以后，我们就进行封装，做好相应的绝缘、防水，所有的细节全部做到位。还没有关注的老铁，点个关注。这是一个72伏改48伏的电池。今天视频给大家完整的介绍它的蜕变过程。来看一下，原来68安时，现在还剩下多少？它的电芯是3元软包大单体，总容量设计容量是68安时。这里有一个分容标记，当初客户买来是按75安时买的，有点虚标。客户之所以想改它，是因为当初72伏的时候发现电池仓变形了，然后他自己给打开了，发现鼓包挺严重，然后装不回去了，然后结合它实际的里程应该还可以，所以说他想改成一个72伏的，把这个电芯的利用价值发挥到最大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拆下来的7片电池啊，每一片都鼓包严重。这个每一片都是很鼓包严重的，然后两头的除了鼓包还变形了，所以两头各多拆了一片，这都是变形比较严重，同时也鼓包的。电芯拆除的话，因为它这是超声波焊接的，我们就用这个切割头对它进行切割，这样能够精准的控制。这是拆除以后的情况，第一串、第二串都拆除了，11、12、15、19、20，然后我们只需要把这3串拆下来，2串放在这里，1串放在这里，整个电池进行一个重组。要切割这个的话，需要在操作的部位做好绝缘，以防打火短路打火。给大家示范一个。这样就切开了，挑起来就行了。我们把准备换位置的这3片拆下来了，这是1片，这里有2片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表面的平整度还可以，也没有鼓包，然后看没有鼓包，还挺硬的，硬邦邦的。我们把剩下需要重组的这些电芯都做了一个内组的测试，都是在1毫欧或者1毫欧以下，性能还都是很好的。现在这就是新的13串重新排列好的样子，下一步是焊接。我们使用大功率的电烙铁，用焊锡的方式把需要焊接的部位全部焊实焊牢。接下来把保护板的排线焊好，布好线，做好绝缘，固定好保护板的位置。我们使用的是蓝牙智能保护板，带主动均衡，手机连上蓝牙以后可以查看各单串的电压。保护板设置好以后，我们进行一个容量测试，最后的容量达到了60安时以上，所以这个结果还是非常的满意的。容量测试完成以后，我们就进行封装，做好相应的绝缘、防水，所有的细节全部做到位。还没有关注的老铁，点个关注。